汝为台湾人，不可不知台湾事。欢迎来到台湾地名大讲堂，我是叔公。这个系列我们将从南到北的介绍台湾各地的地名由来。这集我们要讲的是屏东的春日乡、七家村、世文村以及古华村。在叔公开始讲古之前，提醒一下各位，历史逻辑的培养需要抓住事情的前后脉络，所以大家一定记得要听到最后，才能了解完整的先后关系。如果喜欢历史的话，记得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我们每周的历史知识。位于内陆深山的春日乡和春日部没有关系，它与狮子乡一样，在二战前都被划为藩界，居民都是排湾族，但亦不属于恒春。虽然有卑南族移民，但实际上不属于斯卡罗酋邦，而属于在荷治时代崛起的大龟文酋邦，以狮子乡的大龟文社为首，一直到1930年代才完全解体。春日乡在清代时属于台南府凤山县，1904年列为恒春厅、方山支厅、帅芒藩和阿猴厅、枋寮支厅排湾藩。1920年改划为高雄州潮州郡藩地，由丽里、归化门、帅芒和割肉4个住宅所管辖。战后则区分成6个村，并以乡公所所在地春日村为乡名，而成了现在的春日乡。然而，春日乡有许多部落都不在自己的保留地或所属村里面，因为政府迁村以及台风的关系，许多部落被迫往平地迁村，甚至住到枋寮、方山去，而远离了自己的传统领域，文化流失也更加快速。那春日这个名字是怎么来的呢？春日村在日治时期其实是没有人的，直到1941年，一群帅芒社族人在总督府的安排下，从世文迁到这片荒烟蔓草，建立新部落卡苏卡，日文写作春日，所以在战后就直接变成部落名、村名和乡名了。位于春日乡最北端的七家村，取名自村内的主要居民七家部落，排湾族语是 Chuvutskadan， 日语则叫 Chikadan， 是中间地带或处在中央的意思。取名缘由是因为老七家部落正夹在来义乡的鼓楼部落与春日乡的丽里部落2个强大势力之间。最初，七家村只是一块猎场，最初的头目与居民据说来自龟虫部落，长期都在丰饶的七家地区打猎。有一天，他们发现了一个深水潭，大头目最爱的猎犬突然躺了下来，连续待了好几天都不肯走。族人只好回去请示女巫。女巫说，猎犬是受神明托付，要族人们迁徙到它躺着的地方，这才出现了七家部落。后来，部落又吸纳了来自各地的排湾移民，甚至还有10户卑南族人，成为现在的样貌。有趣的是，虽然七家部落组成复杂，而且也不算大，却和周围邻居都有仇，战争与突袭战非常频繁。在3条轮古道修起来后，更常和汉人打起来，可说是支团结的战斗民族。在行政区划上，七家村在清代和官方接触较少，日治时期则由方山支厅丽里住宅所管理，到了战后才独立建村。然而，因为命运的刁难，七家村在民国47年就因为交通考量，被政府半推半就的搬去丽里村。但新家又在民国61年被利泰台风整个扬了，最终竟被搬到枋寮乡去，呈现七家村不在七家村的吊诡场景。世文村在清代与日治初期有6个部落，包含帅芒社、割肉社和大毛毛社。西半边的在日治时期由帅芒住宅所管辖，东半边的则由割肉住宅所管辖。到了1941年，为了方便管理，总督府把最深山的割肉社和大毛毛社搬到了古华村，因此在战后就直接取帅芒住宅所的相似音，建立了世文村。那帅芒这个名字又是什么意思呢？其实
士文最初只是内文部落的势力范围，但有天，一群猎人在打猎时在这里发现了涌泉，结果其中一人的猎犬竟和齐家部落的猎犬一样，直接趴了下来不肯走。于是猎人们只好让狗狗自己待在那里。几天后回来，才发现它已经死掉了。它的大体堵住了涌泉，使泉水从它身上流出来。族人们认为猎犬用生命叫大家在这里开创部落，于是把这里叫做 Svong， 意思就是水拥塞无法流出的状态。而那位猎人的家族就是施文部落大头目的家族。历史上，施文村的村内移动非常频繁，因为起初人们散居各地，直到日治中期，帅芒社与另外3个小社才被聚集到了现在的施文部落所在地，而割肉社和大毛毛社则被搬到了现在的古华村，使施文部落瞬间从当地最大的部落变成春日乡最深山的部落。古华村在过去是无人地带，只有南平社曾居住在古华村的边缘，但在后来就跟施文部落合并起来了。古华村户籍上的居民主要是割肉社和大毛毛社，他们在历史上辗转流离，200多年前才定居在现今施文村的东部，在当时是春日乡最深山的部落。到了1941年，这2个社被日警搬到了现在的古华村旧古华，但旧古华在民国61年时和旧齐家一样被立泰台风给扬了，他们只好到春日村去重建聚落，成为新古华。结果古华部落不但和自己的传统领域相差了108000里远，还处在古华村不在古华村的奇怪情况，比齐家部落还惨。那古华为何会叫古华呢？古华部落的排湾族语夸巴被汉人音译成割肉，战后才因为听起来写起来都不雅，所以改名叫古华。那夸巴又是什么意思呢？夸巴据说是种药草，但为何会这样称呼自己部落，已经没人知道了。看完上面的介绍，大家对台湾的地名有没有更了解呢？如果有想要我们讲解的地名，或是有什么不懂的地方，欢迎在留言区告诉我们。喜欢我们的影片，请记得按赞、订阅，还有开启小铃铛。今天的地名大讲堂就到这里结束，感谢大家的收听，拜拜。